与世子是两情相悦，求您成全我们，让我进府吧。我重生了，前世林兆蕊也像今日这样，跪在花轿前，求我成全他与齐君母。圣者赐婚，不可轻慢。我劝齐君母，圣旨赐婚不可轻慢，即便要纳妾，也要等到半年后，齐君母勉强同意，让人将林兆蕊带走。可没想到，林兆蕊当日就产下了一个死婴。此后，齐君母再未提纳妾之事。多谢各位。多谢。好，我原以为他已收了心，从此一心操持侯府，助他位极人臣。可没有想到，齐君母竟一直怀恨在心，将林兆蕊早产之事算在我的头上，处心积虑10年，诬陷我父亲谋反，害死顾家满门。不要！我求求你，君母，求你放过他们！给我杀！齐君母，我就算做鬼，也一定不会放过你。要蕊儿，你怎么来了？夫人，就当是可怜可怜我腹中的孩子，让我进府吧。我为齐君母筹谋经营，自以为夫妻和睦，没想到我以为的相敬如宾，在他眼里竟是他在忍辱负重为林兆蕊报仇，真是可笑。落轿。不行，花轿还没进门，不能落地呀。我说，落轿。齐君母，林兆蕊，这一世若不教你身败名裂、千刀万剐，怎能解我心头之恨？不久生，你想干什么？世子如此着急，想必一定是真心爱护这位姑娘。既已怀了身孕，那便将其抬入府吧。你同意了？自然。九生，我就知道你一向最体贴懂事，那我这就去准备纳妾的东西。既然是真爱，又怎能入府当妾？不如世子明媒正娶，让她进府做妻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世子尽管娶她，你我婚约就此作罢。不久生，你胡说什么？我们的婚姻可是先皇赐给我们的，你不嫁给我，还能嫁给谁？先皇圣旨赐的是缔结两家的姻亲，可是这侯府又不止你一个儿子。上一世相识之时，他与我的那点温暖，成了前世最后的记忆。君木，怎么回事？这，起诉。你
大公子，可愿同我成亲？你与他们有仇，我亦同他们有怨。不若我们联手，一同掀翻这侯府，将他们一同送入修罗地狱。齐素这个庶长子，从出生起就一直被庄氏打压，只身去了边疆，一刀一枪搏了战功。回京述职时，却忽然染了病症，缠绵病榻，无法再动。前世我被齐君木灌了毒药，关在地牢生生咒。可没想到5年后，缠绵病榻的齐素却凭一己之力改朝换代，辅佐靖王登基，把威宁侯府上上下下统统杀了个干净。动手！既然目的相同，倒不如与他联手。好，九生，你可别胡说呀！今天的事都是君木不对，不过你放心，娘一定找机会把这女人给打发了。娘，这蕊儿还怀着孕呢。再说哪个男人不3妻4妾啊？闭嘴！侯爷夫人，我说的不是胡话，这都是我的真心话。柳絮，去嫁妆箱子里把赐婚圣旨请出来。下去。是。你这是要做什么？大公子准备何日同我成亲？随时。好。不久生，你疯了吗？难道你真的要嫁给一个废物庶子？这简直是有辱将军府的门楣。我要嫁的人，就算是庶子，也是战功赫赫、保卫百姓的英雄，比不得世子。要娶的是个未婚先孕的外室。九生，就算你真要换新郎，那咱们也得从长计议呀。咱们也什么都还没有置办呢。想拖延转换，做梦！不必了，这嫁妆不都是现成的吗？这怎么行啊？这些都是君木的。这嫁妆是部家为我置办，我嫁给谁，才是谁。那这新郎的喜服总要重新置办吧？齐素，喜服来不及做了，你是就这样和我成亲，还是我将来人？不久生，你疯了吗？放开我！除了这句话还会说什么？给我扒！放开！放开我！不用。那大公子想如何？发大借我用。好了，好看。那我们这就拜堂。他恨威宁侯夫妻入骨，想来是不愿跪拜他们的。我们也不是不讲道理的人，这喜堂既然是侯爷夫人为世子准备的，那我们就不用留给世子和这位世子妃吧。我们便去大公子的院中，还有你们将我的嫁妆全数抬进大公子的院中。不行，我看谁敢来！不久生，你别后悔！走。这是世子夫人。我不是世子夫人，如今我是你们家大公子的夫人。什么？出去，把院门守着，不准任何人进来。是。顾小姐，你都知道些什么？你母亲是猎户之女，
当年救了身负重伤的侯爷，还生了你，侯爷把他带回府里，却连个侍妾的名分都没给他。整个侯府的人都把你们当仆人。在你9岁那年，你母亲又怀有身孕，只可惜被庄氏以秽乱之名杖杀。这些事人尽皆知。庄氏不让你进族学，你便投了西北从军，在战场上一刀一枪的拼杀出了功名，还获得了官职。可惜了，回京述职之时，却患了怪病。我还知道你的腿根本就没事，所谓的怪病不过是因为中毒，这毒会损害经脉，一旦你动用内力，全身骨骼就如处处撕裂一般疼痛。你舍不得你的一身内力，所以才依靠轮椅行动。你怎会知道？我不仅知道你中毒，我还会解毒。我暗中侦查2年，都只查到这毒来自苗疆，至今找不到解毒之法。他怎么会？你会医术？我祖父曾是太医，他生前教过我一些，加上我也很有幸见识过此毒。见过？前世我也被喂了这毒药，被关在地牢整整5年，每一日都揣摩着解毒之法，对他再了解不过了。我知你不信，但你应当是有相熟的大夫，将这方子拿去让他看看。看看我说的对不对？你干什么？别动，我封住了你全身经脉。你想解毒吗？自然。来。你中毒太深，若想彻底解毒的话，至少需要半年的时间。这半年，我都需要封住你的经脉。你可知这院子里有多少人盼着我狼狈，盼着我死？若我封了内力……好了，你我夫妻一体，从今往后，我来替你周旋。放心，狼狈的人一定不会是你。小姐，我们的嫁妆已经全部运进来了，但是院子太小了，有点放不开。那我们整顿侯府的第一步呢，就是换个大院子。啊？怎么换啊？我记得侯府除了主院外，还有东院和西院。东院是世子住的，那西院应当是空置，留着待客用。那去差人将西院打扫出来，把我们的东西都搬进去吧。西院虽说空着，但有庄氏的人守着。他有人，我就没有。来人！属下在。这是我家老爷夫人给小姐陪下的护院，个个都是练家子。柳絮，圣旨呢？拿着圣旨，带着人，给我打进去。今日府中虽有些许波折，但威宁侯府的根基与未来，终究系于世子一身。君慕此后将入朝议事，还望各位大人能够多多提携照顾。诸位放心，君慕必不负所托。请。自然自然，干！是，来干！你们干什么？这些都收了，这个也搬走，这也要全部收掉。你住
住手！这些也是。诸位见笑了，将军府出来的姑娘难免性子直了些，做事有些失了礼数。九生，当着这么多，母亲说我不懂规矩，但我想问问，这侯府的长子与圣旨赐婚的嫡长媳住不得这西院，只能蜗居于偏院受人白眼，这就是侯府的规矩。你自甘堕落，要嫁这个男人，柳絮，我同你大哥是圣旨赐婚，辱骂先皇赐婚之人。你说若是传到了陛下的耳朵里，该当何罪？母亲以为呢？步将军的女儿倒是与一般的闺阁女子不一样。九生，今日君母有些昏了头，你不要跟他计较。好啊，那便让世子殿下同我夫君赔礼道歉吧。娘，今日诸位宾客在场，今日之事若是闹到皇上面前，你和你的外室妻女都得脱层皮。今日是我口不择言，大哥，对不住了。我累了，早点回去休息吧。是，齐素身体不好，又成亲了，确实应该换一个大点的院子。我这就让人去帮你们搬。世子殿下可记好了，今日是我夫君心善，所以我只赏你一巴掌。若你日后再口无遮拦，可就没这么简单了。我们走。娘，他们回去再说。我都跟你说了多少遍，今日成亲之事，容不得半点差错。你可知布家军权在握，商行更是遍布全国，竟都便宜了齐素那个贱种。娘，这不久生这般豪横，娶了她也是个祸害。娘，别吓唬她，你不是答应过我让她入府的吗？我要娶她。你给我闭嘴！齐素那个贱种娶的是将军府的嫡女，而你娶的是一个流民医女，你是要让全京城都看我们笑话吗？夫人，都是我的错，我只能带着孩子离开，绝不连累世子。娘，你看看你给蕊儿吓的。世子，你就让我跪着吧，都是蕊儿的错。够了，收起你那可怜巴巴的样子，不想做通房就给我滚！且不是这个意思。带他滚回你房间去。夫君觉得如何？我去喝避水。我们今日方才成亲，若是今夜就分房睡的话，明日侯府定会流言四起。哎呀，你睡床上，我睡榻上。天寒地冻，你金尊玉贵，不必委屈自己。我既然已经嫁给了你，就不怕委屈。况且你身上的毒还未解，若是再受了寒凉，解毒需要更久的时间。而且呢，就算是睡榻上，裹着蚕丝被也冻不着。想必那张药方，夫君应该是已经找人验过了。药方确实没问题，但
你为何要帮我？我同你说过的，我与你有一样的仇敌，我想同你一起覆灭这侯府。就因为齐君木要妻妾同娶？不止啊，你是今生仇，我是前世怨。这其中的缘由，我暂时先不能告诉你。不过我可以告诉你的是，我对侯府的恨，万分不比你少。口说无凭。也是，该给夫君一些我的诚意了。百足之虫，死而不僵。侯府家大业大，若想真正的覆灭它，须得让其从内部溃烂，比如母子反目，夫妻成仇。庄氏的娘家世代簪缨与侯府互为倚仗，利益相连，夫妻怎会成仇？至于母子反目，更是不可能。齐君木是庄氏的独子，他所做的一切都在为齐君木做筹谋。从前是和谐，但今后又不一定。夫君是不是忘了，齐君木从外面带回了一位新奸宠？这样吧，3日之内，我请夫君看一出母子反目的好。我请夫君看一出母子反目的好戏。前世我被关在地牢，林兆蕊成了世子夫人，日日都要来找我。才告诉你，其实我腹中的孩子本就是个死胎。我那日来你花轿，不过是想找个替罪羊，让世子更心疼。我找人调查过林兆蕊，他腹中的孩子早就没了脉搏，想必他今日拦着我的花轿，也是为了将死胎一事嫁祸给我。可惜了，没成。既然他没成功，便要另找一只替罪羊。夫君猜猜他会找谁？糟了，我怎么忘了，他母亲死在怀孕时，也是因为后宅争斗。夫君为人光明磊落，不了解这些后宅阴私。以后呢，夫君不想听不想看，那便不看，我会处理好的。那从今以后，我们便是朋友了。那你呢？想从我这里得到什么？西北大战在即，前世大哥在这场战争中被西族暗杀，我家失去了主心骨，逐渐被削弱，被诬陷时才无力自保。这一世无论如何，我定要护住大哥。我知道夫君在西北军中仍有一些精锐旧部，我希望在大战之时，他们可以护住我的兄长。作为交换，我可以替你解毒，帮你踏平侯府。待到侯府被覆灭，夫君位极人臣之日，便是你我的契约完成之日。好啊。君子一言。爹娘，儿媳与夫君来向爹娘敬茶。素儿娶了妻，身体也硬朗了啊，不用轮椅了。夫君本就只是体弱，何须天天坐在轮椅上？我看那轮椅不顺眼，一把火烧了。还真是个骄纵的大小姐，齐素怕是被这张脸哄得沉迷温柔乡了吧？也好，她身上的毒不用内力压制，活不过5年。夫君，怎么样？要不要紧？嫁了个病秧子，你还挺高兴。我夫君再怎么体弱，也是14岁上战场，17岁立奇功的大英雄，于国于民都是英雄。更何况他对我一心一意，我为何不高兴？哦，还要多谢世子爷，若不是您呢，我又怎么能遇到这么好的夫君？
侯爷，夫人不愿意喝我敬的茶，那不如我同夫君商议一下，过几日将夫君带回我将军府入赘，想必我的父亲母亲应当很愿意多个儿子吧。胡说，这咱们侯府难道还养不起你们两个啊？都是一家人，齐素身子不好，要多休养。以后有他们好看。侯爷、夫人，我来给二位长辈敬茶。林姨娘，可要当心了。你这肚子里怀的可是世子的孩子，可千万不能出了岔子。他竟然会扶我？还是说，林姨娘本来就是冲着我来的呀？想要不小心滑倒在我身上，然后将孩子早产的事情嫁祸给我？怎么会？世子，我爱这个孩子，就如同我眼珠子一般。我知道，你为了这个孩子受了许多的苦。哎，好了，茶也喝了，都各自回屋吧。既然爹娘也乏了，儿媳与夫君便先告退。下次想陷害我的时候，可不许用这么拙劣的手法，容易被看破。这女子果然如她所说。小姐，死胎早就该免除了。为了等今日的大婚，您已经等了7日，再拖延下去会伤到您自己的。我秋生这个贱人，既然早有防备，既然嫁祸不了他，就只能另找一个人了。可是侯夫人吩咐过，我们只能在这个小院子里待着，不得见外人。听说侯夫人这2日因侯府花嫁的事情被太后训斥了，心情不悦，这件事因我而起，我们去找夫人请罪。可是夫人不会见我们的，要的就是她不见，我就一直跪着，直到秋天天气干燥，我让厨房熬了甜汤，夫君尝尝。夫君身上这毒啊，需要温养些时日才能用药。这里面呢，我加了不少温补的药材。若是夫君信不过，我先来。将信将疑，乃战场大忌。我既与你同盟，便不会依你。他是在解释，这人也没有那么冷漠嘛。怎么样？甜吗？眼下临近年关，我呢还为夫君准备了一些新年贺礼。这上面的人都是随着夫君一起征战，受过重伤不能再上战场的士兵。我看过账簿，这2年夫君一直在暗中接济他们。别误会啊，我并不反对，但是钱总有花完的那一天，所以我想着让他们去布家散布在各地的商行看家护院，也算个营生。
夫君不必担心，我父兄呢醉心于沙场，母亲体弱，不家商行都是我在打理，我说了算。多谢。理应为夫君分忧的。快来人啊！我家夫人要早产了，求求你们，快去！夫君先歇着，我去替你看看。啊？怎么了？追渊，找2个护卫跟着夫人。是。多谢夫君。对了，大人，夫人还为您准备了许多年礼，分别准备送给旧上司和同僚。既然他给了名单，就送出去。夫人真是七窍玲珑心，想得周到极了。去吧。是。他是这般聪慧周到的人，齐君母竟然不知珍惜。来人！快来人啊！有人吗？有人吗？快来人啊！有人吗？来人！蕊儿，你怎么样？师母，孩子，我们的孩子，你快救救他！怎么会这样？世子，我家小姐知道夫人在宫里受了气，特意向夫人来请罪，可是夫人不肯见，还让我们一直跪在这里。蕊儿，你怎么这么傻？怎么不叫人来寻我？这本就是我的错，夫人罚我心甘情愿，可是我们的孩子是无辜的。小姐，真的被你猜中了，这林兆蕊要早产了，急什么？世子，我好疼，我是不是要死了？蕊儿，别胡说，你一定会好好的。母亲人呢？快叫溥仪来！真是，吵什么吵？夫人身体不好，早就歇息了，也早就让这位林姑娘回去了呀。滚开！快叫产婆来！小姐，咱们要回去吗？不，在这等着。我们去给他们添最后一把火。哎呀！世子，侯府夫人，我的孩子呢？怎么样了？世子姐，这孩子已经去了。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我还想问母亲怎么回事呢？为什么要罚蕊儿下跪？为什么不给她请大夫？都是你害死了我们的孩子！一派胡言！我何时罚过他下跪？我早就让他回去了。哎呀，这是怎么了？你来做什么？我这不是瞧着母亲在为侯爷置办寿宴，看着母亲一下午见了好几个戏班子，突然想起我家之前请过一个极好的，这不带了册子来，让母亲看看。好啊，好啊！蕊儿怀着孕在外面下跪，母亲在里。齐君木，我再说一遍，我没有罚他下跪，我早就让他回去了。我们的孩子没了，蕊儿难道会用自己的孩子来陷害母亲吗？你分明就是在宫里受了气，容不下蕊儿。现在我们的孩子没了，你满意了吗？你，夫人，母子反攻，来的倒是很快。哎呀，世子，夫人有喘疾，你怎么能这样气夫人呢？世子，孩子没了，我也不配留下，放我走吧。你就是我侯府的家人，从明日起我就抬你为我的贵妾。不，从明日起你就是我的侧夫人。胡闹！母亲不心疼我们的孩子，我心疼。你说不同意，你我断绝母子关系。你，夫人，你没事吧？母亲可要当心身体啊，毕竟以后这样的事情可还多着呢。
小姐，这府里面已经乱成这样了，往后还不知会发生什么。闹吧，小姐，倘若你真治好了大公子，世子和侯夫人也不会罢休的。这些魑魅魍魉本就该在地狱里，我定然会将他们送回。你赢了。棋局未定，这么快就认输了？你走一步看十步，无论我下在哪儿，都一样。小姐，我刚听院外的丫鬟说，昨夜夫人强撑着病体去看了世子和林姑娘，又被气得摔门而出。她连夜叫了车程，去温泉庄休养去了。还有呢，世子听说夫人去了，还以为她在拿桥，今早上又生了一场气，摔了好几个叉叉。眼下年关将至，侯府没有主母主持，怕是府中的一应宴席、聚会、采买、人情往来都乱成一锅粥了。可不是嘛，下人们都等着看他笑话呢。林兆蕊费尽心机的进府，图的不就是这侯府主母的位置？不如我们帮他一把，送他一个掌中窥的机会。啊，那这不是便宜他了？拿得住才叫便宜，拿不住便是祸端。那万一他真的能拿得住呢？庄氏虽不在府上，但他留下的心腹却不少，这些人一定不会听他的，所以他必然拿不住。大少爷，大少夫人，侯爷请二位去正厅议事。走吧，夫君。要不要一起去看看？也该走下一步棋了。九生啊，你是侯府的长嫂，如今你母亲去休养，府中的大小事情暂时由你打理吧。爹，起诉一个庶子，凭什么让他管家？世子爷说的对，最近天气转凉了，我夫君的身子骨弱，我得照顾他，实在是腾不出手来管理府中的事务。你倒是有自知之明。爹，蕊儿知书达理，细心又体贴，我认为让他管家再合适不过了。侯爷，妾愿为侯府分担。你这身子能行吗？孩子已经没了，蕊儿又惹了母亲，生了病休养，若是再不能管起家中的事，为侯爷和世子分忧，蕊儿还有什么脸面留下？也罢，那就先由你打理着，有什么不懂的，多问问你母亲身边的赵嬷嬷。是。侯爷，郑大人到了，已在书房等您。不久生，你看到了吧？你嫁给了一个上不得台面的庶子，这辈子你别想得到侯府的中馈之权。好啊，我正好也比较感兴趣，想看看这侯府在林兆蕊的手里如何变得四分五裂的。你敢招侯府？起诉！你要干什么？那得看看世子想对我夫人做什么。你少得意，我倒要看看，嫁给一个将死之人，你能有什么好结果？蕊儿，我们走。哼，多谢夫君。不过一些口舌之争，不要也罢，伤着自己，反倒得不偿失。是，这次是我失了分寸，以后不会了。我在的时候，也无妨。他这意思是说他在的时候，夫君，喝药吧。我跟太医商议过了，你体内的毒素已经沉积了2年有余，单靠药方是不够的。前3个月呢，先用汤药，后续再配合以针灸逼出余毒。那从今日起，每日睡前都要按时服药。
怎么了？这药性很强，喝了之后会浑身疼痛，犹如全身筋骨重塑一般。无妨。夫君，节度之事，别跟任何人提起。出去，你去院外守着。知道了。柳絮，去端冰帕子来。夫人，您不用担心，大人撑得住。可是这药的药性很烈，为了解毒，大人这2年间试过许多药，再烈的他都试过。我知晓了，下去休息吧。是。这疼痛常人无法忍受，可他竟然一点声音都没有，齐素的意志真是惊人啊！也难怪他前世能撑着冰。小姐，冰帕子来了。好。记得把这些痕迹都清理干净，不能让人看见。是。没事的，齐素，是我，不久生。对不起。不打紧的，你这个药的药性太烈了。他从小就活在庄氏的打压下，好不容易能自己挣下军功，却又被下毒暗害，怎么能不时时警觉，处处谨慎呢？好了，这会儿呢，药性已经过去了，你身体还有点不适，好好躺着休息一下。放心吧，院子里面的事情我已经交代过了，不会有人说出去的。我曾是否翻越过每个角落，睡吧。成为水询问着每片湖泊，长出的刺吞咽下执迷于爱的苦果，只听见那脉搏。夫人，你家大人还在睡，你先别叫醒他。可是大人从不会睡到这个时辰。他有些低热，一定要照顾好。是。夫人今日要出门？对，今日该回门了。那大人不必劳他再动心神，我自己回去吧。走。哎，你看你急什么？一会儿就回来了。你不急，你看看书都拿反了你。娘，九儿，瘦了。爹，来，娘给你做了你最爱吃的桂花糕。来，让为娘好好看看你，我的九儿。你这傻孩子，那齐君木不是良人，你转头回家便是，何必要嫁过去？娘，你爹一身战功，难道还护不住一个你？不错，什么妻妾同娶，简直荒唐至极。你若是不愿意，爹去皇上那里讨一道圣旨，接你回府便是。你说你何必嫁给生病的齐素啊？爹，我们家的战功都是你跟大哥一刀一枪在战场上拼出来的，不必为这种小事浪费。而且爹，齐素他人真的很好。唉，这孩子我倒是了解，他14岁参军，17岁就立了军功，本是我最看好的后辈。可是这身体
是啊，咱们当年跟你爹戍边，还见过他几次。这孩子从小就沉稳得很，可惜回京述职后就得了怪病。我怀疑他这病不对劲，只是没有证据。如今你选了他，你要好好待他。这孩子甚是可怜，身边也没个真心人。好，是啊，九儿，以后在府里缺什么少什么，就跟家里说。咱们布家的商行，你随便调用。随便用。我知道了，娘，谢谢你们。来，吃块桂花糕。这一觉睡了这么久。大人，您醒了。这是夫人临走前吩咐厨房为您温的莲子粥。他人呢？夫人回将军府回门了，怕吵醒您，没叫您。哎，九儿，少吃点，都吃了好几块了。哎，娘，我就吃了4块。哎呀，将军，夫人。你怎么来了？你放心，我爹娘不是不明事理的人，你不必勉强自己。三招回门，我应当来。唉，太客气了。这人一板一眼的，倒莫名让人心寒。齐素无礼，还请将军、夫人恕罪。你身体不适啊，我们都知道，不必客套，快坐吧。快坐。刚入军营时，就承蒙将军提点照顾，一直未有机会报答。如今你俩都成了亲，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，不必拘礼。既然来了，就在府里多住些时日。我让厨房给你炖些补汤，好好调理。夫人早就交代了，小姐回来还在这个院子，被褥奴婢早已洗过晒过。好，下去吧。是。我还是睡地上吧。不行，这个地上寒凉，与你药性相冲，你之前受的罪就白受了。而且你不是说解毒之事都听我的吗？这才第2日你就不听话。这是将军府，为了让我爹娘安心，今晚就将就一下吧。你放心，今天忙了一天，我真的累，不会对你动手的。这话不是该我说吗？爹，娘，爹，娘，不要！不将军，不夫人，放过他们，是谁要对他们不利啊？别管了。没事了，九生。不要！你方才……我方才只是做了个噩梦。他不想说，既是噩梦，醒了就醒了。小姐，我们派留在府上的人过来回话了，说侯府现在乱套了。
听说林昭蕊刚拿到钟馗令牌，就一下子撤掉了侯府好几个心腹嬷嬷。理由呢？说是查到他们贪污府中的银两。还真是够心急的。不过呢，可不是嘛，几个嬷嬷跟着庄氏20几年了，手里管着采买、库房的琐事被打发掉了，那侯府可不就彻底乱了套了？你真当庄氏不知道他们偷偷中饱私囊？只不过呢，庄氏只有一双眼睛和一双手，他需要这些手底下之人替他去管束底下人。那些银子就当是赏钱了吧。是，今年就更不像话了。今年厨房的菜都不新鲜，早上侯爷才吃了一口，就拂袖而走了。既然如此，去将府前姑娘请来吧。是。府前见过小姐，姑爷。我交代你做的事情，可都办好了？是，那座小院里的所有嬷嬷、小厮、丫鬟，都是咱们的人，万无一失。从今日起，妾就是父母早逝、流落京城的徽州小官之女。好，只是委屈你了，要伺候齐正一段时间。等到事成之后，我一定将你送出京城。妾本就流落风尘，这条性命都是小姐所救，能为小姐效命，是妾之幸事。千万记住，一定要照顾得妥帖细致，饮食起居、琴棋书画，样样都要合齐正的心意，一定要让他乐不思蜀。是。去吧。这是你的后招？自然是。之前是母子反目，现在呢，便是夫妻离心了。你走一步时，已看了10步，那下一步是什么？自然是父子成仇。如此这般，侯府离覆灭就不远了。母子反目，夫妻离心，父子成仇，你心思细密，谋划周全。夫君不会觉得我恶毒吗？以德报怨，何以报德？说话真好听，我喜欢。你喜欢？小姐，小姐，姑爷的药煎好了。啊，我再去看看小厨房的汤怎么样了。刚才屋里暖炉是不是太热了？九儿，你在这儿干什么？大早上的这么热吗？爹，你来找我干嘛？哦，我来找齐素的。爹，他眼下刚服了药，现在正是不舒服的时候，有什么事儿非得现在说。九儿和齐素之间看着可不像是权宜之计啊。不过这小子确实比齐君木强，大男人哪有那么矫情？怕是九儿啊关心则乱了吧？爹，好，那爹不进去了。听说你为齐素备了年礼，打点了以前的上司同僚，你是想让他重回朝堂？齐素他有本事有能力，这样的人不该被埋没。你这么说爹都知道了，你放心，你想要的爹都帮你做到。前世爹娘也是这样对我，我却害了不家满门。这时我要齐君木也尝尝权势钱财、世子之吻、至亲之人重要的东西。哎呀，这上去这看且世子多谢，请入座。恭喜了。
大哥和长嫂在娘家住了1个月，可算是肯回来了。世子侧夫人这寿宴办的着实是不错。夫君，走吧，我们去看看笑话。你说什么？哼，侯爷什么意思？明知道裴照与我家是世仇，就非要安排一桌膈应我。你，大人，误会。那人刚来府里不久，不知这其中的缘由。他不知道，你府里的嬷嬷管事难道也不知道吗？大人，实在是抱歉，我这就去换位子。大人，实在不好意思，请随我来。哼，排的可真是乱七八糟，3品大员和不入流的小吏都放到了一桌。你瞧少妇那脸色。我听说庄氏病了，侯府最近是世子的侧夫人在管事儿。是当街兰花轿的女子？难怪，难登大雅之堂。哎呀，这鱼怎么这么腥？好像没烧熟。这菜还是冷的。怎么回事？你不是信誓旦旦的说他能做好吗？看来这侧夫人最近真是忙得焦头烂额。既然大家吃了这冷饭冷菜，不如我们去给陆尚书还有李将军。陆尚书、李将军，今日招待不周。这儿呢是我与夫君前些日子亲炒的梅花所制的梅花茶，二位快尝尝。好茶，好茶。急速的身子已经能去摘梅花了，不错，看上去气色确实好了许多。等过些日子，夫君的身子再好一些，我们一定会去各位府上拜会。我与步将军正好有事商议，回头急速也一起过来。你娶了个好妻子。陆大人说的对，你看看你，这风头都让急速抢去了。告辞了。既如此，陆某也告辞了。再见。走吧。走了。好啊，这就是你要死要活娶回来的好媳妇儿，给我筹办的寿宴。哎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要跟满朝文武结仇呢。爹，都怪娘的那些嬷嬷不肯好好教蕊儿做事，要不然怎么会出这种事情？侯爷，且知道母亲不喜气，可是府中的嬷嬷竟然什么都不肯教我。我看侯爷和世子还是赶快把母亲接回来吧，否则的话，再没有一个主持钟馗的人，侯府怕是真的要乱套了。你少在这幸灾乐祸。九生说的不错，你这侧妃啊，从今天起你就不要管事儿了。可是管事之权交给九生。啊？什么？怎么了？这应酬之事还得是世家养出的贵女。我今天就听好几个人夸九生为齐素办的年礼十分周到，倘若今天是他办的宴席，怎么可能出那……侯爷，蕊儿知道错了，求您让我再多学几日。还学几日？你还想让侯府丢几次脸？侯爷，哎呀，父亲啊，你说你从来不肯跟我回府，今天怎么来了？今日是侯爷生辰，父亲自知身份低微，不敢出现在大人们面前，只好晚些再来送上贺礼。只是侯府今日寿宴，这侯府怎么这般乱？哎呀，这也是家中没有得用的人呢，乱七八糟，都是糟心的事儿。侯爷是男子，不知后宅中的事，世家大族的下人惯会欺生，他们一定是看侧夫人年纪小，又没有母家扶持，有意刁难他呢。
侧夫人，关于府中下人，你只需记得4个字：恩威并施。若有刁奴为难，你只管去罚，有世子为你撑腰，你不必害怕。你听听，你若有他这般通透多好，畏畏缩缩，一股小家子气。儿媳未出嫁之时，也常听母亲教导，这后宅的管理讲究一个言辞并济，想必也是这番道理。父亲啊，若我没记错的话，你也是官家女子吧？家父曾是徽州主簿。难怪你对后宅的事了解得这么清楚啊。侯爷谬赞了，不过是些微末小事。若侧夫人往后还有一些拿不准的事情，直接请人来问我就好了。何必那么麻烦？今日你就留下来。这妾无名无分，怕是不妥。无名无分，今日我就抬你进门，让你做我的贵妾。今日我就抬你进门，让你做我的贵妾。这侯爷莫不是在说笑吧？当然不是，不光让你做我的贵妾，我还让你掌侯府的家。你管不好，旧生也不想管，那就交给父亲，省得侯府以后还在朝廷中成为笑柄。让一个青楼女子执掌侯府，才会成为京中的笑柄。这侯府还轮不到你做主啊！我是在通知你们，又不是和你们商量。行，那你别让他管，我倒是想看看一个青楼女子能有什么本事。蕊儿，咱们走。哼。那便在此恭喜侯爷，今日双喜临门。你看看，你们俩倒是安分，从不惹事。以后好好过日子啊。是，多谢侯爷。侯爷，消消气，我去小厨房为你做一些夜宵。哎呀，还是你贴心呀！这个不孝子，气死我了！侯爷，府中就这一个嫡子，世子向来不必与人争抢，想来是骄纵了些。侯爷若是想调教一二，不若先冷落他几日。我看大公子和他的夫人对侯爷就很是尊敬。说得对呀，我又不是就他这一个儿子。侯爷英明。这药喝了月余，夫君觉得如何？静脉至此之感少了许多。我是你的大夫，你要是不让我查看，我怎么给你调整药方？这么疼吗？啊，没有，习惯了，这点疼不算什么。看来你的余毒比我想象中的要严重，你的药方还得在原有的基础上再调整2次。不早了，早点回去休息。好。那位父亲是你特意带到府上来的？怎么样？是不是比花花结语，比喻玉生香？今日之前，我竟不知一个小小的后宅竟然能有这么多的算计，一场宴会也能成为杀人的刀。都只是些上不得台面的小伎俩罢了。自古以来，前朝后宅本就是一体，若前朝是千里之堤，后宅便是这堤坝的基石。若后宅不稳，便会叫人有机可乘。你说的对。夫君放心，日后有我替你守着。夫君在前朝拼杀，我便替你镇守后宅。待到夫君位极人臣之日，这些后宅的仇怨便可以千百倍的讨回。不朽生，你就这么确信我一定能够做到？我信你。好，你说可以便是可以。
今后的路，我们一同去走。现在可以呀，啊！来，你帮我分析一下这个奏折。我就出去了几日，家里的人是怎么回事？怎么都换了人？就是。侯爷，回来了，一路舟车劳顿，早些休息吧。不知母亲今日回家，有失远迎，请母亲恕罪。家里怎么回事？怎么都……母亲是说这些下人啊，抚琴发卖了一批人。好，我就是去温泉山庄将养了几日，就把我的人给发卖了。我要是再晚几天回来，这侯府上下还有我的容身之处吗？夫人，他们给世子侧夫人下绊子，有意搞砸侯爷的寿宴，这样欺上瞒下的刁奴留着有何用啊？我的人什么时候轮到你做主了？对牌呢？这一巴掌教你什么是尊卑，不是你的就不要妄想。够了！是你自己丢下家里跑出去，要不是抚琴，这家里早就乱套了。你若再敢动手，别怪我不讲夫妻情面。不讲夫妻情面？侯爷难道想要休妻？侯爷怕是忘了，当初要不是我父兄助力，你未必能够袭爵。你也知道那是当年呀。如今庄太傅治世，你家里还有什么可炫耀的？好一个父亲！当日他说要让侯府母子离心，夫妻反目，只不过1个月的功夫，就真的做到了。母亲就不要再苛责姨娘了，姨娘管家确实是有一套的。若母亲实在不愿，我们西院事务繁杂，我又要照顾夫君的身体，不如田庄铺子就交由姨娘来管吧。侯爷，可以吗？有何不可呀？你本就管得很好啊。从今日起，你负责东院，抚琴负责西院，府里的田庄子一人分一半，3个月为期，谁打理得好，以后就这么定了。你若不愿意，可以回你的庄子去。母亲可是大家闺秀，当家主母，切不可被姨娘比下去。侯爷竟然一个庶子参与公务，君母呢？那个不成器的东西，让我说了2句，就带着林兆蕊去别院了，成天围着那个女人打转，一点心思都不用在正事上，比起齐素，差远了。什么？母亲不必忧心，世子做得的事情，我夫君也做得很好。兵部的陆大人这些天还经常跟父亲夸他。什么？母亲这是在同我置气吗？夫君也是侯府子嗣，母亲是不希望他好吗？你若没有什么事情的话呢，我便先同夫君告退了，父亲还等着夫君给他出对策呢。夫人，你和侯爷较劲，得不偿失呀，正好便宜了别人。立刻去把世子给我找回来，让他当面好好给侯爷赔罪。是。这是我记的流水账，若是有人虚报1钱，这你便能看出端倪。夫人与抚琴姑娘是不是在商议铺子的事？属下这里正巧得到一个消息，庄氏有一家酒楼日进斗金，我的人无意发现，赚钱的不是1楼和2楼的炒菜，而是3楼卖的50散。夫君说的可是醉翁阁？你也查到了？并没有，但酒楼的所有米面都是从布家商行订的
按照他们的用量，本金应该不会有那么多。我一直差人在查，只是没查到。没想到，他们竟是在卖50散。那你如今知道了，还要多谢夫君。不过呢，夫君现在要紧的事就是解毒养好身体，先别再操劳了。我先去为夫君熬药。大人，50散的事，您原本不是准备再埋一段时间，引出大案的吗？如今就这样告诉夫人，岂不是可惜？他更需要。不过大人，我怎么觉得是夫人在娇养您呢？我这就闭嘴。进项这么少，从今日起，东院和主院削减开支。啊，娘，今日叫我回来，难不成就是让我来节衣缩食的吧？我这堂堂侯府世子，出门在外总不能太寒酸吧？站住！我都说了要削减开支，谁把云上方的人请来的？赶走！母亲，这云掌柜是我特意请来为夫君裁制新衣的，为何要赶走？你请的，你哪缩减开支？这话是从何说起？我堂堂侯府还缺这点银子吗？云掌柜，我夫君呢，平日要跟随父亲办差，这刚好也要换季了，给夫君多裁几身新衣，还有那配饰也要用最好的。还是夫人想的周到。是，我店中品质最好的都在此处了。我的天哪，这得花多少钱？不久生，我知道你不家陪嫁丰厚，但也不能这般挥霍无度吧？这不都是正常的开支吗？为何要用我的陪嫁？这都是抚琴姨娘拨给我的。什么？少夫人，东西可选好了，若是银两不够，再去账上支取。多谢姨娘。娘，你看看这个贱种，天天跟着爹在外面穿金戴银的，我这一个正牌世子，日子还过得不如一个庶子呢。是啊，娘，我们拮据些没什么，可是世子的脸面丢了，该如何啊？娘，你要不行，就让抚琴姨娘当家吧。她当家的时候，可没这么抠门。我当初生你，我真是把孩子扔了，把胎盘留下了吗？生你这么个吃里扒外的东西！同样的产业，抚琴怎么能只给七叔他们那么多？你闭嘴，滚出去！世子，娘心情也不好，不如咱们自己想办法吧。哎呀，能有什么办法呀？咱们可以这个样子。这能行吗？这放印子钱要是被查出来，可是重罪啊！我也是害怕世子被大公子比下去。若是世子觉得不好，那便算了。行，那就试试。夫君有没有喜欢的？什么？做戏归做戏，该买还是得买啊。夫君的衣服呢，确实该剪裁了。不过大人，我怎么觉得像是夫人在教养您呢？夫人与大公子琴瑟和鸣，真是令人好生羡慕。妾就不打扰两位了。那民女为公子量身。云掌柜，别动。你这胳膊上为什么这么多伤疤？战场刀枪无眼，在所难免。他
也生在武将之家，想来有些感同身受。你之前所图之事，我已交代留在西北的人，你大哥在军中，他们定会尽力帮助的。无论如何，都会护他周全。多谢。不必，这是我们之前约定的。看来夫君这么多年功夫从没懈怠。夫人，我是男人。就好了，我先去给夫君看看款式。公子，什么事？属下是想说，咱们夫人真厉害。自从你们成亲之后，咱们好像事事都出奇的顺利，你也天天都很轻松。哎，也不知道这世子是发什么疯，有夫人这样好的妻子，竟然还想着妻妾同娶，把夫人惹急了，因爱生恨。属下多嘴。他对齐宣穆和温宁侯府导致大小姐，林兆蕊果然借着医馆的幌子放印子钱，利息高的吓人，已经有好几户人家被逼得走投无路了。他倒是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大胆些。布家商行掐断了那几个铺子的主要进项，侯夫人求胜心切，又一心精简开支，世子和林兆蕊花钱大手大脚惯了，自然按捺不住。夫人，姨娘，侯爷下诏之后就往咱们这儿走了，说是今日的晚膳也在西院用。今日是15吗？他已经在我们这儿待了1个月多了。东院鸡飞狗跳，不得安宁，他自然愿意来咱们这儿舒心的地方。算算日子，3个月比试的期限也要到了，不如就在结果公布那日，将酒楼贩卖50散的消息散布出去，也是时候该收网了。是，接着就去办。3个月之期已到，庄氏呢？侯爷，妾听说夫人前几日与世子吵了一架，气病了，许是身体不适。哼，早知道他这么不中用，都多余比这一场。谁说我病了？我好得很。妾微末记忆，不敢与夫人相比。这3个月来，西院及其名下产业共计进项7万9千两银子，支出1万5千两，结余6万4千两。这是账簿，侯爷可查看。不可能，怎么可能？流水都在这里，还能造假吗？你的呢？还不快拿过来！一共才结余1万多两，你怎么打理的？这只是巧合，这几日本就不是酒楼的旺季，等过些日子。侯爷，不好了！东院名下的酒肆和医馆都被京兆尹查封了。什么情况？说清楚！回侯爷，酒楼被京兆尹查出暗自出售50散，触及朝廷禁令；医馆则是放了印子钱，还逼死了人。对，夫人。丢人现眼！你们母子俩太让我失望了。从今日起，府里的大小事情都交给府卿打理，你们不许再插手。爹，闭嘴！这几日不用再去官署，在家好好反省。侯爷，她一个青楼女，哪里懂什么经营？不久生，是不是你干的？一定是你。
利用部家商行帮他盈利，然后在暗中挤压我的生意。是我干的又怎么样？我愿意帮谁，谁才是这侯府的主人。你怎么敢？侯夫人想对我妻子做什么？你放开我！你这是忤逆，不孝！你，夫君何必同他们白费口舌？这大好的日子，我们应当去庆祝才是。云裳阁的新衣裳应该是做好了，这些日子啊，天气转凉了，夫君要同父亲出门办差，要多添几件大氅才是。是啊，就你这病秧子身体，可得好好养着，别为了这点差事把性命给丢了。这便不劳世子爷费心了。这些日子呢，我替夫君调养，他的身子骨已经好多了。等过些时日啊，我们再为侯爷添个金孙，想必侯爷就更开心了。你说是不是啊，夫君？夫人说是，自然就是。不久生，告诉你，你得意不了几天了。齐素他根本活不过5年。世子如此笃定，我夫君活不过5年，莫不是我夫君身上的毒是你下的？什么毒？谁跟你说他是中毒了？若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不过世子也不必太多虑了，经过我的调养呢，夫君身上的余毒已经清干净了。往后的余生，我夫君只会长命百岁，安享荣华。走。贱生的贱种，还敢在我面前耀武扬威！娘，你不是说他身上的毒永远都解不开吗？现在是怎么回事啊？他现在在外面说话都比我管用了。你还有脸说？你是名正言顺的侯府世子，若不是你不中用，你爹又怎会看中齐素那个庶子，还带他去官署办差？还有你这个贱人，自从你进门之后，我们就处处被不久生压着。你若是当初听我的话，把不久生娶回来，我们又怎么会落到现在的境地？世子，我也只是想帮你。娘，你别把责任都推到蕊儿身上，要不是你经营不当，怎么可能让他们夺去了管家权？你滚！给我滚出去！滚！夫人，您消消气，老奴看世子定是被那林兆蕊迷了心窍，不如给世子再选一门好亲事，才能扳回一局啊。你说的对，过几天天暖了，我设宴邀请一些王公贵族。你怎么找这儿来了？我去你房中给你送药，见你不在房里，出门听到下人说了一句，便猜到你应该会来这里。既是祭奠母亲，怎么不叫我？我身为儿媳，理应拜见。多谢。你我夫妻之间，谈何谢字呢？母亲，放心吧，齐素现在呢可有出息了，她靠自己挣的军功，已经不会再受庄氏的气了。笑什么？祭奠先祖，自然要让先人知道你的近况，他才能放心啊。夫君不爱讲，那便由我来同母亲说。好，娘，我娶了妻子，她对我也极好，你在天之灵可以安心了。娘，你看，他们在侯府私设祭祀，这简直大逆不……来人，把祭台给我砸了！是。怎么样？有没有事？你那里还被我封着，明日施针之后才能解开。都给我上！我看谁敢！祭奠先祖何错之人？我倒要看看，今日你们谁敢动我夫君！一个不守妇道、勾搭门房的贱人，也配叫仙人？侯府没把他沉塘，只赐他自尽，已经是法外开恩，他还不配受香火的祭祀。都给我砸了！
看来他们比母亲懂事，至少他们知道领的是谁的父母。反了，反了，简直反了！老远就听你们这儿吵吵嚷嚷，闹什么呢？侯爷，齐素这个逆子竟然在偷偷的祭祀那个贱妇柳氏，这可是大逆不道。侯爷，大公子品性纯孝，侍奉侯爷恭敬孝顺，对其生母自然也是一样的。侯爷有这样的孩子是幸事，又何必苛责呢？罢了，死者为大嘛，他至少有你这么个好儿子，以后4时祭拜，你大大方方做就是了。是。好了，我陪你一起把屋子打扫干净，把屋子打扫干净，立个牌位。小姐大人，天气凉了，喝点热酒暖暖身子吧。去吧。其实，我娘从未做过对不起齐正的事。我小时候，我娘总跟我说，她住在山里，那里有很多好玩的东西，可以上山采药，上树捉鸟，下河捞鱼，比侯府这4方小院宽敞多了。她还说，齐正在山里那几个月，他们白天上山打猎，晚上回家砍柴做饭，那几个月是他最开心的时光。后来，我看他总是闷闷不乐，于是我费尽心思去齐城下朝的路上遇见他，让他看我新学的拳脚。他果然夸我，还真的跟着我去见了我娘。于是我娘有了身孕，她很开心。可我没想到，那会成为她的催命符。在我娘怀孕第2个月，庄氏当场捉奸，惊得衣衫不整，与门放在一起。她的心思全在齐正身上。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？是那个孩子触碰了庄氏的逆鳞，是我害的。那时他不过是个9岁的孩子，不是你哄你娘成妾，却又贬其为妾的人是齐正，勾结你娘害死他的人是庄氏，与你无关。如果齐素，这个世界上没有如果，但是有沉冤昭雪，雁过留痕。当年的事情也不过10年，或许还能查到蛛丝马迹。他这么在意当年的事，或许我还能找出些证据。我以前也恨过，是因为齐君母。但后来我发现了，我恨没有用。与其执念于往事不可追，不如让自己的仇人活在痛苦里。你就那么在乎他？啊？无论是覆灭侯府，还是爬上高位，你想做的，我都会做的。
所以你能不能忘了他？天晴云波，明月闪烁。齐君木吗？卷起思念，浓淡里描摹。你以为我对他是因爱？当然不是，我对他只有恨。即便是上一世，我也只想做好主母，从未想过要与那个林兆蕊争什么真爱。真的？当然是了。你的眼睛如满天繁星，清澈而透明，倒映着天地，因为有你皆是风。我们都已经成亲了，我能上哪去啊？你放心，我答应你的事情都会做到的。等到明日的针扎完之后呢，你的内力就能恢复到。那做完之后呢？我知道你能做到。可做完之后，你会如何？天地广阔，我可以去游历广袤的山川，也可以将不加商行进一步做大。那可不可以做我的妻子？不为其余，也没有其他目的，就只做我的妻子。齐素，这些日子后宅的手段，想必你也已经见过了。我不想再困于这后宅，我已经看够了这些算计。可我家里没有任何算计，只有你一人。齐不胜，我和齐君木不一样。我既然说出来，你就一定能做到。齐素，不久生，我后悔了。我想让你做我真正的妻子，生同酒，死同血。生生，你既然之前敢答应我，那为何不感谢我？可能是因为代价太大吧。给我杀！我保证，你会和现在一样，无论你是游历山水还是经营商行，都和现在一样。我想想吧。好，只要你想考虑，想多久我都等。再这样下去，侯府就当真没我们的立足之地。你去发帖子，过几天把咱们选的几个姑娘邀请过来赏花，务必要给世子选一门好的亲事。是。齐大人，这最后一针要疏通经脉，扎下去后会如同万蚁啃噬经脉，酸痛难忍呢。大概需要多久？少则3、5日，多则半月。怎么会这么久？没有什么舒缓之法吗？此痛楚源自经脉深处，无法舒缓啊。没关系的，劳烦太医施针吧。老夫能做的就只有这些了，剩下的就要靠大人自己熬过去了。大人，西北急性，明日再看吧。大哥在西北领病，西北底下暗毛，局势错综，晚一日就会更多变数。没事，我给大哥回一封信。您说，我来写。
真云在。从他应允我那日起，西北的信件就从未断过，这地形图更是写满了他的标注。你怎么了？君子一诺，便如泰山。他与齐君母确实不一样。夫君，你身体又不是铁打的，休息一下吧。你是在关心我吗？我去给你拿毯子。别走。我不走。就等一下。我不走，我陪着你。秋生，你向来如此心软，是不是？怎会？那是因为是你，若是别人，所以只会对我如此，是不是？夫人，我疼，疼就闭嘴，少说话。可是我心里欢喜，想让夫人再哄哄我。忘形河流淌潺潺的波澜，又不你在梦里留下的痕迹，像谜语，没谜底。你想好了？我用回忆缝补了冬衣，每一帧我曾经读书过，可没有人规定，说了一次就不可以再读。所以齐素，别让我输好不好？落字无悔，红尘不弃。我跨越山水奔向你，找到你，抱紧你的心，不在乎他们的提醒，我抱进了风里。我当是谁？一大早就在这喂鱼呢，原来是长嫂啊！听说昨天太医又在你们院子里待到很晚才回去啊。林姨娘这消息倒是灵通的紧啊！伺候病殃殃的男人，日子不好过吧？林姨娘有空在这与我拌嘴，倒不如管好你自己。世子可不像大公子不解风情，3日后他要为我办赏花宴呢。林姨娘可知道，这世交大族的赏花宴名为赏花，实则呢是相看。相看？听人说呀，这兵部陆尚书的独女陆妙云，可是侯夫人最中意的世子妃人选，就是不知道等着世子妃嫁进来，林姨娘和世子是不是还能过着你们你侬我侬的好日子？世子不会这样对我的，他说过会娶我为妻的。是啊，世子对你倒是痴情的紧。他是个废物，既做不了侯府的主，也做不了自己的主。我能赶走一个不久生，也能赶走陆妙云。这世子夫人，兵部尚书家的独女如何？京城数1数2的贵女又如何？我定要让她后悔来参加这次赏花宴。春桃，是。你觉着？小姐，咱们这样做真的行吗？万一他们被发现，怕什么？不是还有世子给咱们撑腰吗？要不你先回去，这儿追云守着，不会出岔子的。
这陆妙云的衣裳湿得莫名其妙，她的贴身丫鬟又不知道去哪儿了，我觉得不对劲。你没事吧？我带你换身衣服。这马夫为什么会跑到后院来啊？是多维小姐，请问有看到我家小姐吗？她刚正在那边喂鱼呢。并没有啊。那我家小姐去哪儿了呀？你先别急，说不定你家小姐觉得宴会无聊，找了个地方休息去了。这可怎么办呀？你瞧我这记性，我突然想起来那边还有个房间，要不我们一起去看看吧，可别出什么事了。这陆妙云怎么跟男人睡在一起啊？真是不知廉耻！怎么会这样啊？如何呢？你可满意了？不久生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若是不在，岂不是随了你的愿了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小姐，给我滚下来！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！侯府怎么会进来个男的，还是被绑着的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今日我本无心参加赏花宴，便同夫君先行离了席。路上恰巧碰到陆小姐来换衣，身边却无丫鬟陪着，还有这男人鬼鬼祟祟的在人身后尾随，我便让夫君先行将其拿下。先前一个冒失的丫鬟将酒水洒我身上，便扶我回来休息。可我越休息越觉得不对，整个人天旋地转，意识模糊至极。这个时候他就闯了进来，好在大公子及时出现，将他制服。夫人又略通医术，推断出我是中了这合欢香。合欢香，王府怎会出现此物？这般上不得台面的东西，真是阿杂！也不知道谁想害陆小姐，幸好有大公子和夫人在。无妨，陆姑娘无事便好。真不知道这庄氏是如何管家。上次宴会闹出内事就已经很好笑了，现在竟然会有这样的事情。这可不是纰漏，这是明晃晃的算计。世上哪有这么多巧合？若不是有人指使，他怎么敢闯进来？这件事，我们陆家绝不会善罢甘休。诸位听我解释，今日之事我一定彻查后院。这侯府的宴，日后我们不会再来了。我们走。先扶陆小姐回府吧，多谢不姐姐。娘，都是你！威宁侯府欺人太甚！爹，今日多亏了不姐姐和她的夫君。急促，多日未见，你的身体倒像是全好了。回陆大人，确实已经大好了。那你应该出来做事了。我有一件棘手的事，正愁没人去办，你可愿一试？其素定不辱命。好，那明日我便上奏折向皇上举荐你。瞧瞧你们干的好事！人不是没事吗？就是个意外。侯爷，还要怎么才算出事？侯爷，此事要是录到明面上，那就没有贵女敢嫁给君木了。这件事现在已经人尽皆知了，以后别说是贵女，有头要不是久生机敏，今天那个姓陆的就得闹到皇上面前去。父亲，其实这些日子我还查到了一件事情。你说，我夫君的娘亲当年也是被庄氏陷害的。
追云，当年我夫君的母亲，也如同今日的陆小姐一般，被人喂了药，然后关进了柴房。侯爷若是不信，可以审问此人。抬起头来。这人是府里之前的马夫。正是，侯爷好眼力。此人当年拿了庄氏给的银两之后，回云城摇身一变成了附身。我也是花了很多时日才找到的。你胡说！是不是胡说？想必侯爷的心里自有分辨。好啊！原来这是你的手笔！给我把这个毒妇还有这个逆子关到东院，没有我的嘱咐，谁都不能放他们出来！娘，你快想想办法呀！哎呀，娘，快说话呀！我怎么会生出你这种废物？娘，我们现在是一条船上的，我跟世子出不去，你这个侯府夫人也就当到头了。我看侯爷对那个抚琴是言听计从，怕不是想把他扶上位吧？事到如今，只能先去求你舅舅，让他在外疏通关系，去皇上那儿给你讨个差事。等你有了职务，你爹自然不能再软禁你。好，那就这么办。我的嫁妆可都在这儿，真金白银的砸下去，你可不能再乱来了。哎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10年前的事，已经侦查出了真相。也是凑巧了，那人呢，正好与我们布家商行有往来。哪有那么巧？不过是夫人为了我多方筹谋。知道还问？夫人教训的是。别闹了，明天要下江南了。忘形河流淌潺潺的波澜，又拨弄心底柔软的琴弦。生生，齐素，叫夫君。待回忆入了渺渺的云烟，又翻转在我此刻每日间。娘，怎么还没有消息啊？着什么急？夫人，宫里头来人了，侯爷在前头陪着呢。西院那2位都去了，咱们也快些去吧。定是给我授官职的圣旨。这齐素和不久生来凑什么热闹呀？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今江南水患关乎国本，害在生民，特命齐素任定远将军，前往江南总领布防一事。江南一应军队均由齐素调度，钦此。臣遵旨。怎么是齐素？皇上不是让我去当差吗？皇上确有旨意，要世子任赈灾使，随大公子一同前往江南赈灾。让我跟随齐素，皇上的意思是让我给他当副手。不错，朝中多的是人，要跟随齐大人出去历练。若非庄大人力荐，这个差事世子还得不到。世子若是不愿意，咱家这就回去复命。不，君木他不是不愿意，他就是高兴的不知道该说什么了。皇上说了，大公子办事沉稳，世子若是有什么拿不准的，可以同大公子商量。那是当然。君木，还不快领旨谢恩？臣领旨行。
都平身吧。咱家还要回禀陛下，就不叨扰了。苏儿，九生，随我送送公公。娘，亏你说舅舅还去找人，要我看，根本就没帮忙。到头来，我竟然还要看一个庶子的脸色。起诉他有战功，你有什么？既然给你个差事，你就好好干，总有你压过他的一天。还有你，若是再让我发现你惹是生非，就立刻给我滚出府去！你们兄弟一同去江南也是好事，做得好了，两个人都能有前程。随行的东西都收拾好了吗？一切都安排妥当了。我听说九生也要一同去江南啊。回父亲，出嫁前，母亲将在江南的产业全数交由我打理。此次下江南，我想陪着夫君一同前去，一来可以照顾夫君的起居，二来呢，也去巡查一下家里的一些产业。好，你办事妥帖，跟着去也无妨。世子，我也想陪你去江南。不行，君木去江南是去替皇上办差，待你成何体统？不久生去的，我为何去不得？我可以照顾世子，何况我懂医术，灾区定是需要大夫的。侯爷，云姨娘是世子的解语花，想要陪着世子也无可厚非。况且有她在，也多个人照料世子，侯爷就允了吧。住口！行了，这点小事有什么可争的？想去就去，正好跟你大嫂多学学。是，等我在灾区立下功劳，世子抬我为妻，何必再看他们的脸色？路上注意安全啊！侯爷，恭送父亲。侯爷，大哥，如今你要去苏州布防，我要去扬州赈灾，不如我们就此分开，省得互相耽搁。可以啊，江南局势动荡，一切遵循陛下旨意行事。哎呀，爹都和我说过了，放心吧。呸！一个庶子还想骑在我头上指手画脚不成？走。此次江南水患竟如此严重，连一向繁华的苏州府都变得如此萧条，也不知道要多久才能恢复。江南富庶，气候也得天独厚，用不了太久。戚大哥，你终于到了。自从收到你要来江南巡视的消息，我日日盼着，总是把你等到了。方大人呢？我爹在大堤那边巡查，他特意叮嘱务必要好好招待你们。我来苏州是为了公务，不必特意招待。我和夫人在此等候方大人便可。戚大哥，我们以前也是一起长大的，你就算娶妻了，也不用这样避嫌吧？难道是因为嫂子小气才会介意吗？他不介意，我介意，男女授受不亲。方姑娘，请自重。哼！军营的事务处理完了，苏州府的驻军里有几个都是我的旧部，很顺利。包括今日那位方姑娘的父亲吗？我来吧。是。夫君，这是有话同我说吗？我同那个方雪从未有过关系。你当然知道。夫君，你怕我吃醋啊？你自然不会。谁说的？今日那位方姑娘对你亲密，我就是很不开心啊。真的。不过呢，我的夫君洁身自好，做人有底线，所以我很喜欢。秋生，找回你眼中失去颜色的风景，
陪你看尽繁华如雪，花落荼蘼，解开你心底所有尘封的回忆。当月升起。赵蕊，听说你回来了，这是我们特意为你收拾出来的屋子。以后可不能叫赵蕊了，要叫齐夫人、侯府夫人。是啊，以后得叫侯府夫人了。没想到我们这个鸡窝竟然也能飞出赵蕊这只金凤凰，这真是我们村8辈子修来的福气呀！赵蕊，喝水。我在侯府每日喝的都是血水煮的明乾龙井，这碗这么脏，我可不喝。赵蕊现在可是大官夫人，以后说不准还能当个诰命夫人呢。那当然了，世子答应我了，等这趟差事办完回京，便将我扶正。赵蕊，你现在可是过上好日子了。我们这些乡亲，自从遭了水患，那日子过得真是生不如死。听说世子这次过来是为了赈灾，你能不能跟他好好说说，让他先帮帮？行了，我去和世子说说。谢谢侯夫人，侯夫人。世子，喝碗姜茶解解乏吧。皇上的事情是重要，世子也不能累坏自己的身子。还是你贴心啊！你今日回老家，那边情况怎么样？世子，乡亲们的田地都被冲垮了。不少百姓为了换点粮食，连孩子都卖了。这么严重啊？是啊，我看了，心里都堵得慌。世子，你能先帮帮我家的那些乡亲们吗？这怎么行啊？这次受灾最严重的是和县和七县，倘若先在宁云县放灾流，恐怕不妥啊。世子，我们本来就是来赈灾的，县这哪里不是赈呢？和县、七县的百姓是遭了难，那我们宁云县的老百姓就不可怜吗？哎，来，瞅瞅，这怎么说着说着还哭了呢？不过你说的也不是没道理，再怎么着，这赈灾粮也不能落到咱们自己的口袋里。你若想先在宁云县放粮，那我们先去宁云县。怎么了？布家商行送来的消息。陛下旨意清清楚楚，第一批赈灾粮有限，让他先送到受灾最严重的县城，他到后才受灾不算严重的宁安县。设立粥棚不说，还发放了大半的粮食出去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林兆蕊就是宁安县人。荒唐！如今受难的百姓已经围了扬州府衙，再不安抚，恐怕要发生民乱了。水患伊始，布家商行就已经将江南库里的粮食全都捐了出去。半个月前，爹已经向周边的各个府衙调了粮，算日子，这批粮食再过2日就能到。总之不能再出任何差错。放粮的，你们人呢？要不要给我出来？再不开门把门砸了！对，开门！对。谁家的少爷小姐？这谁呀？这是谁呀你？诸位，我乃电影将军齐素，特为赈灾一事而来。少说这些虚的，赈灾粮食都给了宁安县，我们这些百姓怎么活？是啊，你们这些当官的只会官官相护，快把那个赈灾使叫出来说话。我知道诸位百姓饱受水患之苦，一直在等朝廷赈粮，还请诸位先行退到城外，去城外粥棚领粥。2日后，先将受灾最严重的河西2县先行放粮，待第2批赈粮赶到江南，其余各县百姓亦可来领取。说的好听，谁知道你们是不是想找个理由把我们赶出城去？是啊，各位听我说，我是不久生，
也是布家商行的东家。我在这里向各位保证，只要我们各地的布家商行一日不倒，城内就绝对不会死一个人。真是啊，信了这。要不是布家商行，要不是他们把仓库里的粮食都拿来施粥，肯定挺不到现在。是啊，这女东家后边跟的那个，不就是布家商行那管事儿的？这布家商行说的话，咱们要信呢。是，既然布家商行的东家发话了，那大伙儿就先退到城外。算了，就相信他们一回，别信他们一回，相信他们一回。走。这牡丹花呢，喜凉怕热，喜阴怕阳，浇水也是这样，不干则不浇。浇则浇透。夫君也懂这话。你喜欢的，我方可知道。起诉！你真黑了心肝的！君木他是你的弟弟，你竟敢如此对他，立刻放人！放不了，他此番犯下大罪，如何处置，要留待陛下定夺。离京前，陛下便说了，君木若有什么拿不准的，就要找你讨教。你是他的上官，就算有什么大错，那也是由你去承担。母亲这话好没道理，分明是齐君木他自作主张，怎的还要我夫君替他顶罪？就凭他是君木的兄长，做弟弟的年纪轻不懂事儿，当哥哥的就应该替他承担一二。那这样讲来，子不教父之过，按照母被压在这儿的，应该是您和侯爷才是。不久生，你别仗着你有一张利嘴，就在这给我胡搅蛮缠。胡搅蛮缠的是母亲吧？我夫君分明是有功之人，在母亲这儿反倒有错处。维宁侯夫人，我家小妹在家中骄纵惯了，可容不得半点搓磨。兄长，你回来了。多亏了妹夫送来的地形图手札，还有暗线桩子，我们才能重创敌军。大哥没事就好。皇上给我晋升了官位，就特许我来接你们。齐素，你就看在我这个做母亲的份上，放过君木吧。毕竟你有军功在身，陛下他不会重罚你的。但是君木他……江南的事早就上达天庭，你还想让妹夫顶罪？莫非是想欺君？夫人，你没事吧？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定远将军齐素平定江南水患有功，朕特赐玉狮子一对，玉如意一件，金算盘一件，钦此。臣领旨。都平身吧。能为陛下分忧，是犬子的福分呐。有赏既有罚，世子办事不力，险些酿成大祸，杖责100，永不入仕。皇上说了，侯爷，你有个好儿子，也是幸事。侯爷可明白陛下的意思？臣明白。齐素能力出众，将来侯府定是要交给他的。侯爷明白就好啊。娘，你就去求求舅舅吧，让他们在陛下面前说说好话。你还有脸提你舅舅？你舅舅被你连累，都已经停职在家了。就你这条小命，还是我庄氏一族拼尽全力保下的。若非如此，你以为你还能趴在这儿？侯爷，你不是说今天有话要和大公子说吗？素儿，你很争气呀！西域立战功在先，这次下江南又立了大功。只要你能在朝堂上站稳脚跟，让咱们威宁侯府扬眉吐气，父亲便做主，将你母亲的灵位以平妻之礼进入祠堂供奉。侯爷，让一个伤风败俗的女人进祠堂，你莫不是议政发了？哎呀，往事已矣，再说当年的事我都查清楚了，就是些误会。素儿、九生，你们觉得如何？不如何。父亲当年本就同我夫君的母亲先在西县定下了婚约，有了我夫君后，才回京娶了如今这庄氏。按照我朝律法，既有婚约又有夫妻之实，不应当是平妻。
而是正气。哎呀，这个有些不妥呀。这庄氏的身份再怎么说也比素儿的母亲要高，如何让她越过庄氏？不过父亲可以找个机会为她求个诰命。侯爷家中好生热闹。哥，我听着方才是在聊齐素生母的事。那真是巧，本将军今日也是为了齐素的生母而来。陛下圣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定远将军孝心可嘉，特封其母为3品诰命，另赐定远将军忠孝骁勇4字。钦此。你立了功，这是你应得的，那我就不打扰你们办正事了。有空和小九一起回家吃饭。好，谢大哥。父亲现在还觉得我夫君的母亲需要您替他求诰命？择日不如撞日啊！今日就将素儿母亲的灵位以正气的身份请入祠堂。齐正，你疯了！素儿争气呀，那我不抬举她，抬举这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畜生。他是正妻，那我是什么？自然是妾了。今日是我母亲封诰命的大好日子，还请庄姨娘为母亲上炷香吧。哦，对，照我朝律法，庶子、庶媳也当向主母上香叩首。世子和林姨娘，请吧。父亲，你今日是我母亲的大好日子，容不得半点岔子。若是庄姨娘身子实在不适的话，柳絮学过针灸，可以给夫人扎扎。君木，你不能就给他行礼磕头。齐素如今正得圣宠，万一她在陛下面前说点什么，让陛下想起之前在江南的事情，说不准又要想办法治我的罪，我可不能得罪了她呀。怎么，长嫂的话你没听到？是，长嫂说的有道理，我跟蕊儿是应该给夫人行礼。这会儿倒是能屈能伸。柳絮，去将夫君母亲的牌位请来。是。世子，林姨娘，也别愣着了吧。蕊儿，快！庄姨娘，该你了。柳氏，你生了个好儿子，也娶了个好儿媳。当年我能赢你，如今我照样不会输。就算死，我也不会给你磕头的。娘，不就是磕几个头吗？犯不着求死呀！哎呀！不要拦着我！去死！你不是叫我不要再惹爹生气吗？蕊儿，快扶娘行礼！我还真是可笑，竟养出你这样的废物来。娘，齐素最近在朝中春风得意，我还听说
陛下，属意要让他执掌禁军。执掌禁军？难怪齐正想另立世子，原来他早就打定主意，要一门心思的哄着齐素了。另立世子？庄家示威，扭断了入世之路，以齐正这趋利避害的性子，想要另立世子，是什么很意外的事情吗？可是娘，这该怎么办呀？你说，如果我连世子都不是了，那我们母子三人在这府中，岂不是更没有容身之地了？你现在知道问我怎么办？当初你要是听……罢了，木已成舟，多说无益。眼下咱们最要紧的，就是先下手为强，趁着齐正还没有上奏折，给他下药，让他成为废人。你不是医女吗？什么药能让人成为废人？你最清楚不过，这事儿就交给你去做。母亲说的话，蕊儿听不懂。我学医是为了救死扶伤，可从没想过害人。是啊，娘，蕊儿最单纯了，怎么能让她做这种事情呢？就你这个傻子才相信她是真的单纯。来，林兆蕊，这事儿要是办成了，你不仅能够成为君木的正妻，还会成为他唯一的女人。既然母亲都这么说了，为了世子，那赵蕊便是。大小姐，姑爷。林兆蕊今日鬼鬼祟祟的去了厨房，给齐正的汤中加了料。可找人查过，是什么？验了，是一味毒药，需要连续服用多日才能生效。若是服的少，最多偏瘫中风；若是服的多了，就会死亡。照林兆蕊这个加法，他一定是想要齐正死。看来有人按耐不住了。狗与狗相争，与我们又有何干系？大小姐说的是。侯爷，侯爷若是不舒服，就别写了。没事儿，年纪大了，再加上最近天气多变，开春就好了。父亲有罪，还请侯爷责罚。怎么了？有什么事儿不能站起来说吗？哎，好，你有什么罪，同本侯爷说，我赐你无罪。前些日子，天府里下人说，世子总是偷偷出门去采买东西，我派人偷偷跟着，才发现世子出门是为了去静思斋买药。买药？是为了庄氏的身体吧？世子买的是要人命的毒药。这些药都被他下在了侯爷日常的吃食中，侯爷最近身体不适，都是因为此药。父亲虽然管家，却没有照顾好侯爷的身体，请侯爷责罚。你是说君木给我这个亲生父亲下药？大公子知道此事后，已经快马去宫中请太医了，侯爷一定会没事的。侯爷，好啊，真是本侯的好儿子。我念在父子之情，迟迟为上书改立世子的奏折，他却……去，到书架上把奏折取来，我要求见陛下。是。这是怎么了？这怎么回事？啥呀？这是！走，瞧别看了，走，别看了！出什么事了？怎么也赶出来了？去！别看了，
走，我可是威宁侯府世子，你们不能这样对我。世子，如今威宁侯府的世子可是大公子，你一个想要弑父的赖心肝也配当世子？齐素，你敢算计我？你做的那些事，可不是我逼着你做。齐正，你就算想要赶我们母子走，但你把我的嫁妆都还给我。嫁妆？什么嫁妆？你的嫁妆不早都被你用来疏通关系，保住你儿子的狗命吗？这外面的雨也是越下越大了，你们最好找个地方去避避雨，否则他那双腿大概是保不住了。你是死人吗？还不赶紧扶君木起来！咱们现在去哪儿？庄家在城西有个老院子，咱们先去那儿躲躲雨。城西现在住的都是些穷人和乞丐，那的老宅子能住吗？你要是不想走的话，没人拦着你。走。蕊儿，母亲说的什么话？君木是我夫君，他在哪，我自然便在哪。娘，你身上还有值钱的东西吗？我去给娘换成银子，给你买点药。我就知道你这老东西不可能什么都不带出来。蕊儿，你先别着急，拿东西去换钱，你去讨些水回来，然后再去拿钱买药。谁说我拿东西是为了换银子给你娘买药啊？那你这是？当然是拿些好东西，准备跑啊！你现在不但不是世子，你还是个废人，难道还指望我继续陪你一生一世，一双人呐？不，蕊儿，你不会这样对我的。君木，今日呢可是你官封2品的好日子，都名称谢大人照拂啊。给我杀！娘！齐君木，我就算是做鬼，也不会放过你。原来上辈子和九生成婚，位极人臣的人是我，林兆蕊，林兆蕊，都怪你！要不是你，我才不会沦落这次。齐君木，你说什么胡话？放开我！别浪费我时间，带我走！还想跑？齐君木，重来一世，我才知道真心待我之人是谁。夫人请坐。小姐，齐君木说非要进来见你，我不让他进，他就在外头装疯卖傻，说什么你和他才应该是夫妻，你们上辈子已经错过一次了，这辈子应该要在一起，不知道在说什么胡话。难道他也想起了前世的事？让他进来吧。是。九生，我就知道你心中有我。九生，我现在什么都知道了。上辈子是林兆蕊那个贱人骗我，所以我才会那么对你。这辈子什么都变了，你我都一样，我们都得了机缘重生，是不是？前世重生？上辈子我们那么恩爱，既然老天给我们机会，那你为什么不能再给我一个补过的机会啊？既然你也想起来了，那这一世的仇也算是冤有头债有主，我的仇
没白蹦。夫君，我们走吧。今天这茶喝的神清气爽。什么夫君？你的夫君是我，我知道了。你是为了气我，故意嫁给他的，是不是？啊，对，一定是这样。齐素，他只是把你当棋子，你只是他的棋子。我不想脏了自己的手。如果你，看来你管不住自己。来人，4人一封，把他手脚砍了，再送进京兆尹大牢。是。齐素，你敢？不久生，你我都一样。你，风言风语，无人耳目。记住，把他舌头拔了，再送去。是。不久生，你是我的，你是我的人，不久生。所以，你的恨是前世的吗？已经一个人经历了那么多，这些怪力乱神的事情，你难道就不怕吗？我为何要怕？倘若没有重生这一遭，我怎会遇到你？我只是恨前世，我没有早点把你抢到我身边。其实前世你也为了恨我，还送了我一个姐妹。余情未了，爱千年缠绕。若记忆不会苍老，何须轮回路走几遭？千年等待也不忘，若能重拾你的微笑。你是前世未知的心跳，你是来生胸前的记号，未见分晓，怎么把你忘掉？毕竟是部将军的女儿，好好安葬了吧。是。可我没能救你。无妨的，我们有今生，往后年年岁岁，我们都会在一起。怎么把你忘掉？天若有情天亦老，我将千年还